们第二个要为大家介绍的就是我们来自日本的呆娃三脚架。好，我们来呆娃的三脚架呢也在我们的旁边了。好，请注意看到我们呆娃的三脚架哦，那这个可以先还给他了。好，这个三脚架呢，大家可以看到它的外形呢是比较就是耐看的，比较耐看的，而且呢它的型号是我们 DSP43 的型号。那看一下我们这个脚架呢，它可以承载四公斤以上的这个摄录影机，它可以承载四公斤以上的摄录影机，而且是专业的摄录影机。除此之外呢，各个地方呢，它有油压的平台，油压的平台。来，所有的现场的朋友，相信呢，如果你今天喜欢摄录影的时候，会担心可能我在拍摄画面的当中，录影的过程中可能会不稳定，会晃到，对不对？但是呢，因为我们有油压的平台，在我们拍摄影像的过程当中，它是具有非常强大的稳定性的，有非常强大的稳定性。除此之外呀，它还有一个2+1+1的设计。什么叫做2+1+1的设计呢？来，请看到这边哦。那我们上面有两个这个，那上面还有一个可以直接的来做放大的这个效果，可以直接来做伸缩。这个吹针式哦，没错，吹针式哦。好，这再往前有没关系哦。不是很好拿，没有关系，我们工作人员汉操比较好，可以来帮我拿。就是2+1+1的设计呢，我今天可以轻易来做伸缩，而且呢，想要可以把它拉很长，而且呢，也可以把它缩很小。所以今天呢，我今天想要拍摄比较高的这个物体的时候啊，轻轻松松的把它拉下来就可以了，直接把它拉下来就可以了。好，再来呢，除了这个之外呀，请注意看到咯，我们的脚架这个地方，前面的朋友可能可以来摸一下，好不好？它脚架这个地方是长方形的设计，长方形的设计。来，新的朋友，一般的三脚架呢，它可能是圆形的设计，对不对？这可能有一个困扰，就是可能会陷下去，而且不稳。但是因为我们是三角形，是我们这个长方形的设计，所以呢，在拍摄过程中是更加的稳定，而且不易滑动。所以呢，这就是我们呆娃的这个三脚架。那其实就在我们的舞台的正后方，正后方那边有非常多呆娃三脚架。如果现场的朋友啊，如果想要现场询问的话呢，也欢迎大家待会可以来到我们的后方，也就是我们日本品牌呆娃的这个活动现场，来询问一下我们呆娃的三脚架。好，接着呢上来，我们最后一个要为大家介绍的呢，就是来自于我们美国的 Berno 白平衡镜头盖。在我们下期手上已经有呈现给大家看咯，在我们下期手上已经有呈现给大家看了。来，一个是黄色的，对不对？那一个是白色的，对不对？来，简单的我们把它打开来好了。那这个镜头盖呢，好像跟一般的镜头盖长不太一样，对不对？有没有人可以告诉我它跟一般的镜头盖有什么不一样？下期捞一个礼物撒在他手上，因为他要录影，好像没手，是不是？还是要帮你保管一下下吗？我帮你保管一下下，待会来做认领好了。来，自己看到这边了，帮我保管一下。这个呢，镜头盖呢，它可以做测光的动作，可以做测光的动作，什么意思呢？一般如果想要拍照的时候，可能要先做对白，对不对？可能要去测光，要测很久，对不对？但是呢，我们这个镜头盖直接的对着这个镜头盖来做使用的时候呢，就可以马上来做简单的白平衡校正，就可以简单来做白平衡校正，所以呢，很便利，你不用出门呢，还要做对白，还要做测光，直接使用我们家的这个白平衡镜头盖，就可以简单的来做，可以拍摄非常多美丽的照片。而且呢，有看到上面跟下面有两个不一样白白的东西吗？有，对不对？上面这个比较偏蓝一点点，如果是比较冷色调就可以使用上面这个，如果是比较暖色调就可以用下面这个镜头盖，而且呢可以拍摄不一样的效果。那所以呢，这个是让大家带来非常棒的便利性。除了这个之外， Berno 还有出现一个很厉害，还有出一个非常好用的东西，就是我们蓝色的这个东西。这个东西叫做什么东西呢？它就是我们都可以来做防潮功能的东西。什么叫做可以防潮功能的东西呢？就是我们机身的镜头的机身除湿盖，镜头机身除湿盖。如果今天现场朋友，你平常呢已经携带一个相机已经很重很笨重的时候呢，没有办法，没有机会把我们的除湿箱、防潮箱带出去的时候怎么办？直接使用我们这个防潮盖就可以来做除湿，而且可以来防潮，直接的很简易的把它放在我们的
镜头的后方，放我们镜头的后方以及机身的前方，就可以来做防潮的效果，就可以来做到防潮的效果。所以呢，我准备要问大家问题咯。我们刚好介绍两个东西，一个